那我带你去个地方，去了就不难过了。我从小呢，就在这玉棉湖边长大，这里有很多好吃的覆盆子啊。我一会儿摘给你啊。你是困了吗？还是不想听我说这些啊？不是，我讨厌血，不想看到自己手上有血。这个世界啊，乱糟糟的，好多东西呢，我也不想看。死亡啊，离别啊，受伤的动物，被山火烧掉的树林，等等等等，我都不忍心看。后来呢，我学会了一个厉害的法术。什么法术？把手圈起来，只看自己喜欢的。是谁？我都挑选好了，很甜的。给，送你一束新鲜的、没有枯萎的野花，不要再难过了。放弃我。为什么哭？我没有。那眼睛怎么红了？被一股刺鼻的香味熏了眼睛。你一直编造谎言，说我身上有怪异的香气，究竟是何目的？编造？你自己闻不到吗？我平日只吃素食，每日沐浴更衣，除你之外，从未有人说过我身上有什么怪异的味道。可能他们被你熏得久了，鼻子已经坏了。在本座面前，不要放肆。你打算关我多久？没有用。下一次月圆之夜，玉阶石之力
就会将我召回无相院。你以为这可笑的噬灵宗困得住我吗？你可以试试。我在看花，你在看什么呢？之前我好多次发现你一直盯着花发呆。你很喜欢花吗？你很喜欢花吗？他们都喜欢金银珠宝、绫罗绸缎，可我只喜欢花。可再美的花也会凋谢，留不住的。正是因为留不住，才更美、更珍贵，不是吗？陆姑娘，我们真的不认识吗？我们应该认识吗？你手脏了，我帮你擦擦。陆姑娘，我再问你一次，为府之前，我们见过吗？我不记得了。陆姑娘，你心跳得很快，是不是撒谎了？我撒谎？你脸红什么呀？那你是承认了？那个时候你也背着这个布娃娃，这么大个人了，还玩娃娃的可不多见，想不记得你都难。他可不是一个普通的玩偶，他是我从小到大形影不离的伙伴。看来你都记得，可我对你的记忆却一直很模糊。这是为什么呢？送你一束没有枯萎的野花，不要再难过了。忘记我。可能是你见的漂亮女孩子太多了吧？哪有自己说自己漂亮的？漂亮，很漂亮。你不用自己说，我来说。正事儿不做，跑来这赏花玩布偶。你吓我一跳！什么时候跑过来的？你听到了多少？正事不是要等到晚上才做吗？对了，我真的有事情想请阿基帮个忙。你说。这个是小薇陷害我，引我去染房的字条。太可恶了！去看看这纸条上的字迹，有没有什么线索？你可真会差事人！你快去呀！他平时就这样。要是整个晚上月亮都不出来的话，那我们的计划
岂不是要失败了？你们这是要做什么？当家的遗体理应存放于祠堂，待打理好后事，入土为安。你们这是想干什么？诸位稍安。那边应该已经开始了吧？夜猎小薇，姐姐真是聪明。不过，他们几个能行吗？我们真的不去看看？你是担心他们呢，还是觉得待在这里太无聊了？又被姐姐看穿了，真没意思。我们之前已经暴露了身份，不能让小薇发现我们已经回来了。乖乖待着，别忘了，我们等在这里，还有别的事情要做。好吧，听姐姐的。我要出宫，这么急啊？我陪你去吧，小薇还没抓到，柳公子一个人，怕是有危险。我堂堂武将之后，还怕他一个虎妹之妖？你留在这里操持吧，一个大男人陪我去茅厕，简直荒唐。还是让他陪你去吧，这样大家都放心些。为何也这么急啊？这里风大，我回屋拿件斗篷。好。这无星无月的，有管事是在看什么呢？无星无月，夜煞之时，我只是有些害怕。柳公子一直不停在抬头，不知是在看什么。想赏赏月色，可惜啊，这乌云不识去，将这月华美景都给遮住了。原来柳公子喜欢赏月，可平日里，你总是闷在屋里头，晚上从不出门。我睡得早，今夜月色晦暗，
天黑路不好走，我还是在前面为柳公子领路，我们速聚速会。我这不小心摔了一跤，吴法师不服我就算了，为何还要一副吃人的表情？唉，自从表哥不在了以后，这韦府人心都散了，下人们偷懒、闲散，连这走廊上的积水都不清理。唉，仪式还未结束，罗管家这是要去哪儿？我要去一趟染房。大半夜的去染房？法师有所不知，制作染料的工序繁杂，原料浸渍的时间随天气和温度而定，需不断观察。如今家主虽然不在了，但韦家的生意还是要继续的吧？偌大的韦府，这些小事还需要你亲自盯吗？近来韦府凶事频发，下人们早已人心涣散。生意要紧，就让罗管事去吧。我陪你。罗干事，辛苦了，夜里风凉，保重身体。谢谢。玉小姐呢？她说回屋拿件斗篷。我去看看。下人们偷懒、闲散，连这走廊上的积水都不清理。果然，狐狸就是爱撒谎。糟了，纪灵一个人。嘿，外袍都给人家了，你不冷吗？心暖，人就不冷。你真的有吗？有什么？心。你要是真喜欢人家，就不能只做一些送茶送水的小事，这可打动不了他。法师有话不妨直说，我一介武夫，直来直往，不喜欢话里有话，温温绕绕，容易头疼。既然你这么喜欢他，为何不直接去为妙阁求一张符？那求福得来的爱，能叫爱吗？镜花水月罢了。纪灵法师如此聪明，还看不通透吗？既知用符咒强求的爱意都是虚假，那你说，
这为妙阁的主人，为何还要煞费苦心的做这些事呢？那你得去问为妙阁的主人了。我正在问。传闻，女娲创造众生时，捏土所用的泉水，自古至今都是由7条不死不灭的九尾狐所守护。这圣泉之所，被称为无相月殿。姐姐已经回到圣泉了，在这里。怎么还紧张呢？万幸今夜是15月圆之夜，我们被玉界之力强制召唤传送回来，否则那个双花法师可不好对付。我倒觉得那个双花法师没什么了不起，要不是我妖力失控的话，他才不是我和姐姐的对手。不要轻敌，好吗？听姐姐的。准备开始记忆共享。你也不是韦公子，韦公子怎么会拿刀？如此漂亮的花，真是。姐姐是太久不见，认不出我，怎么走得这么近？有些祭灵，无相灵祭的祭，心有灵犀的灵。无相月。我在龙神殿的藏书阁里读到过一些零散的上古之事，说是这无相月和龙神一样，都是远古时代就有的存在。无相月属九尾狐族，受命于女娲娘娘，行走于世间，则万物之道，匡扶天地正义。都说无相月，非机缘不可窥见，非召唤不可抵达。这世间万象，皆有迹可追，唯有此处，无迹可寻。原来小维是因为叛出无相月，所以一直被寒冰诅咒追捕。看来吴望言他们俩就是被无相月派来抓回叛徒小维的。好了，我还有其他任务要做。诸位，请多加小心。没想到小维这么狠心，骗我进法阵，做他替罪羊。可我是何时暴露的呢？你有对谁用过言灵术吗？姐姐是太久不见，认不出我了吗？原来是他。怪不得叫玉生为，还
还是舍不得那个苇字。也许没有这么简单。我也曾对他使用过言灵术。安静。小维的言灵之术天下第一，若他真是小维，我那时必遭反噬。也许我们当时见到的玉生为是真的。你是如翠，时辰到了吗？可后来悄悄回为府的，就不一定了。或者，我对玉生为用言灵之时，小维也在场，被他发现了。你是玉薇。是啊，韦青、罗维、玉生为、柳为雪，你不觉得很巧吗？每个人的名字里都有个与为同音的字。你差点害死我你！那功德箱一到晚上就从院子里搬到韦大人的卧室里了，还好我身手敏捷。不过，那韦大人可真是奢侈，床榻上都是天蚕丝缎。嘿嘿嘿。好舒服啊！哎呀，舒服的我都不想走了。姐姐，爹娘是不是睡着了？我怎么叫不醒他们？你是人跟妖结合所生的后代，无法正常修行，无法控制狂性，长大之后必定危害人间。别怪姐姐。你是民间法师吗？我是狮灵宗法师，这里有个人和妖生的后代，很危险的。已经除掉了吗？只能这样了，不然等他长大以后，会不断伤害身边的人，自己也受折磨。哎，你怎么哭了？因为花哭了。虽然这个笑话很冷，但我还是笑笑。你很喜欢花吗？喜欢。花开花落，自是寻常，不要哭了。这世间啊，糟心的事情可多了，要把眼泪留给真正难过的事情，不然到时候哭不出来，就更难过了。
我现在就挺难过的。那我带你去个地方，去了就不难过了。醒啦。该回韦府了。我们最后在韦府闹了那么大一出，这要回去，该如何面对武时光和丽姐呀？说不定又要打起来。你怎么故意不提纪灵？她嘛，很好哄的。你可别小看了纪灵，命定之人这4个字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你是故意假装不记得他吧？这么多秘密啊！怎么有这么多人想求姻缘啊？真不知道这爱情有啥好的。呵呵，你怎么搞来的呀？可费了我不少功夫，哎，累死我了。我说你要不要脸？小维为何要收集这些秘密？这估计是他修炼的方式。妖怪修行路数很多，低级的妖怪吸食凡人精气血肉，高级一些的沐浴日月精华，而群妖之首的九婴则以人间的仇恨和恐惧为食。众生越苦，人间越乱，他就越强大。与其相反的就是龙神了，人们对其许愿还愿，龙神也从人们的供奉、崇拜、爱意中获取更多的力量。庇佑苍生，循环往复，世间的正义和善良也就越来越多了。厉害！怪不得，哪有什么所谓的一见钟情，不过是蓄谋已久，是这个姻缘符在作祟。不好，玉小姐有危险！韦家主，韦家主，韦家主，小玉，韦夫人，你的香囊。
这不是韦夫人那个香囊吗？韦静，玉生韦。这符有2层。这不是韦静就给玉小姐的符，这是罗维九的符。被暗中调换。他刚才一直说他骗了他，那个他是谁啊？怕是只有小薇才知道了。哦，不意外，狐狸精最会骗人。